范议员。系啊，多谢主席，我都好希望咧，你尽快咧可以同司长咧跟进呢个健康码同埋呢个两蚊乘车优惠嘅情况嘅。咁因为咧健康码咧就我哋其实不嬲内会我哋都继续喺度追司长，希望可以尽快推出噶啦。咁就而家咧仍然都系日日都有好多求助嘅电话，咁啊好多好多市民咧，无论因为生活嘅需要、家庭嘅需要或者工作嘅需要咧，都系真系好需要尽快开通健康码嘅。咁希望政府可以即系尽快可以落实同埋推出。咁最紧要咧，就是到時的檢測的費用一定要是便宜和快。另外呢，就是關於兩元乘車優惠呢，就是全民四起或政府會撤回，樣就如果政府不是打算撤回的話，其實希望司長或者政府官員甚至特首盡快出來澄清講清講錯。因為我們在地區已經收到很多市民反映，就是憤怒和失望，就因為特首答應的東西其實就實牙實齒，就應該要盡快落實的，不要用任何理由和藉口。謝謝主席。